在第十九届、第十五、十六次临时会议程中，县议员王秋曙关心县内代理老师权益的部分。王议员指出，代理老师有两个月左右的空窗期，相当辛苦，希望县府相关单位多加关心。针对代理教师这个哈，他们的聘期差不多才十个月左右了哈，所以他们不到一年了哈，所以他们短短有少了48天的这个空窗期。但是跟这个代理教师的部分，他们都还要接任为班级的导师，还有那个行政的内务哈。那所以他们如果有这个空窗期，他们还是一样要来到学校，但是他们没有这个酬劳，但是他们就变成同工不同酬，相对的他们的劳健保也都没有。我希望说我们的议会、我们的县府能够来重视我们的这个代理教师这个他们的权益这样子。县议员黄世芳表示，南投县空屋问题相当严重，先前有成立专案小组，希望专案小组可以多加重视。我每天开车出来跟草堆都是拢硬蓬蓬，结果就是拢是灰尘，开车到国道三号线南投市的市区，规个天顶也是拢硬蓬蓬。我想这到底是什么原因，是不是也需要咱在几个月前的这个定期会有成立这空屋小组，所以我们需要来拜托议长啊，这专案小组吼，是不是会当针对南投县的空屋吼？因为古来大家搁未记这个议题啊，确实咱的南投县的空气是需要大家来迄个维护的安尼。议长何胜峰表示，针对鸟嘴潭施工区造成空屋问题，议长也指出，工程开工前都有送相关的计划，希望相关单位能够多加重视。你遐设沙条地方是啥物情形？迄空白啊，啥遐遐侪是啥物情形？啊，未使是爱用说。啊，恁管路拢放哦，即摆是安怎？我听讲管路甲恁讲诶，嘛拢无照安尼。偌侪要回馈互咱嘛无，因家己嘛拢因家己发包因家己诶。我感觉空气拢污染伫咱南投，啊讲诶话拢无照安尼行。啊，恁拢放凉凉，啊即摆是安怎？我希望环保局即两天啊先去看安怎，未使就开啦。家真好，咱要求因照规定做落啊嘛。叫因较早环保，因心环保，叫因的环保，因的心的机会，伊有送给咱吧？他们上次他们要开花、要开工的时候，那他们一定有计划有给我们申请嘛？啊，你照迄个规定，甲因检查了。在本次临时会议程中，县议员王秋曙、黄世芳、议长何胜峰关心代理老师权益以及县内空屋问题，并在会中提出看法。也希望县府相关单位能够尽速改善，保障县民权益。记者邱平义南投县议会采访报道。